今天婆婆又不知从哪儿弄来的偏方，非说喝了能生儿子，硬逼着我把那些符灰水喝了。府里上下谁不知道我当初生思思伤了根本，偏她要戳我的伤口。母亲盼孙儿也不是1天2天了，你体谅下。思思难道不是她孙女吗？思思毕竟是女儿。女儿怎么了？我爹娘当初膝下不也只有我？我每日上朝处理事务已经很累了，你非要事事都与我论，你与母亲谁是谁非吗？算了，不吃了。夫人，这菜都凉了，你先用膳吧。撤下去热热吧。夫君可有派人回来送话？并无。今日府上的马车坏了，大人说要自己走回来。夫人再等等，大人应该快了。我去接他吧。当心！天里黑，瞧不清人。您和夫人没事吧？不是夫妻。你与这位这般不避嫌，这怎会不是夫妻啊？你这位大哥，长中行车本该慢些，伤着人就不好了。夫人教训的是。夫人，你夫人在那儿呢。阿欢，你听我解释，我与女先生只是半路巧遇，他害怕才与我同行了一段，并非你想的那般。我想的哪般？你定是想的龌龊了。连路过的车夫都说你们登对，你要说我多想？颜正清，我再如何也是读了些书，懂些礼法，我不会深更半夜去缠着别人的夫君说夜路难行。于一欢，你非要如此狭隘吗？你自己不也怕黑吗？原来你还知道。阿欢，是啊，我也怕黑，可我的夫君让我等到天黑了才冷了。我挑着灯笼出门一趟，竟也将那车夫的车轱辘碾碎了。别哭，我对他从无逾矩，平日闲谈也只是问问女儿课业，你相信我好不好？我与你才是夫妻，你才是我夫人。我们回家好不好？思思还在家等我们。爹爹为何要去书房睡？是和娘亲吵架了吗？没有。娘亲，您不该和爹爹置气。什么？士农工商，商是最末的。娘亲嫁给爹爹本是高攀，更别说操持后院侍奉婆婆，你什么都做不清楚，爹爹根本指望不上你。你怎么会这般说？是谁教你的？没人教我，我自己看得明白。书上说，身为女子该三从四德，出嫁从夫。爹爹每日为了我们那么辛苦，你不知体谅，还处处给他脸色，你不配为人妻。颜思思，这是你和母亲说话的态度。你以为我很想当你女儿吗？我宁愿没有你这样的母亲。你说什么？我说我宁愿没有你这样的母亲。你打呀！颜思思，我今日罚你，不只为你顶撞长辈，更为你口中的三从四德。我本想你读书明理，做个耳清目明之人，不想你竟自甘附庸。那三从四德本就是对世间女子的规训束缚，你却将它视为教条。出嫁从夫，与人为妻，你当是什么顶好的事？若一朝遇人不淑，婆母搓磨，夫君冷待，你当如何？四方的天困得住人，困不住情，待真情散尽，届时你又当如何？你若从此刻就叫那三从四德束缚了手脚，也不过是一只笼中雀。往后不是你选了三从四德去遵守，是你只能三从四德去换人亲眼相待，仰人鼻息的日子，你以为好过吗？如梦来满城烟光。母体气血两虚，这婴孩也是自娘胎里便有弱症，需待仔细养着呀。记下来了。你别起身，有事吩咐我就好。我就是想看看你啊。阿欢，你辛苦了。我10月怀胎，产下1女，婆母本就心存不满，后不知从何得知此番产女伤了根本，几次3番上门来闹。自古男儿顶门立户，她生个女儿有什么用？赔钱货！
还有啊，生个孩子哪就那么娇气了？想当初我刚生完你的时候，都还下地干活呢。我看他就是仗着你疼他，可着劲儿做。母亲，一欢难得睡得安稳，你别在这闹。他以后若生不下儿子，那我们严家岂不是要绝后了？你可不能。男孩女孩都是我严家血脉，是我严正清的孩子。你以后莫要再说这种话，免得伤了一欢的心。来人，送老夫人回去。你看爹爹多护着我们娘俩呀，所以啊，我的女儿，你要平安长大，慢点无妨，康健就好。如何了？唉，这烧退不下去，实在是没办法了。没办法了？什么叫没办法？怎么能没办法呢？我磕磕绊绊把他养到3岁，每日仔细将养着，生怕他出了什么闪失。他今晨起来还好好的。夫人，你别急，你先别急。正清，那是我们女儿，她还那么小，我那么努力生下她。城里那么多大夫，一定有能救我们女儿的。那日众多名医会诊，却未给她谋求到一丝生机。大夫来了走，走了来，连同我的心一样，铁坠谷底，再无起伏。直到忽而想起我幼时命悬一线时，兄长曾为我求来一道平安符，人在绝境时，便也只能将诸般希冀寄望于神明。但求上苍垂怜，保我女儿转危为安。满天神佛啊，求你们救救我的女儿，救救她，救救她！别再哭去情，浮生若我讨厌你，我不要你当我母亲！来人，快来人！夫人落水了，快救夫人！我的女儿，你要平安长大，慢点无妨，康健就好。严思思，我是你母亲，我10月怀胎拼命生下你，沿着你自幼体弱，我是捧在手里怕酸，含在嘴里怕化。你3岁时被一场风雪诱发病因，一连数日高烧不退，是我3步1叩为你求来平安符，我夜夜不敢合眼，生怕再睁眼就瞧不见你。我只差将心掏给你了，我哪里对不起你了？你就这么恨我，恨不得我去死？说话！爹，你别这样凶他，他还是个孩子。许是你白日罚他过重，气上心头就不知轻重了些，你又何必同一个孩子这般疾言厉色？你闭嘴！我在问你，回话。是你听不进别人劝告，我说的又没错，你却要我罚站。别人家的娘亲都会哄着孩子，就你每次都批评我，你不是好母亲。楚先生就不一样，他从来不会逼我喝很苦的药，不会因为我背不出书就训斥我，不会不准我吃喜欢的糕点，他总是温温柔柔的，会给我讲有趣的故事，还会夸我聪明。娘亲只会管着我，什么都管着我，我宁愿楚先生做我母亲。严思思，我管着你，是因你自出生便体弱多病，那些药再苦也是为了救你的命。我督促你读书，是希望你能明事理，不像寻常闺阁女子只知义父。不让你多吃甜食，是怕你积食生病。这些你竟觉得是苛待？可是楚先生说，这孩子不要那么辛苦，将来找个好夫婿才是正理。他说娘亲那样是不能变通，自己过得累，也让身边的人累。你问爹爹，你每日管的那么多，他是不是面对女生都觉得特别累？没有的事。来人，还不快将小姐带去书房反省？你心里当真如思思所说那般？小孩子有口无心，你又何必这般小题大做，锱铢必较？
我小题大做，到底是我小题大做，还是你被言重之想着含糊过去，大事化小，小事化了？我为你和女儿日夜操劳，不曾想到头来在你们眼中，竟成了管束你们父子俩的恶人。颜正清，你还有良心吗？我没良心，于一欢，你说我没良心？我是疏忽了，没顾及到你的情绪。可你呢？你又何曾体谅过我分毫？这些年你没给我严家诞下男丁，我却仍守着你一人，魏延纳妾之事，我对你已是仁至义尽。我在外为这个家奔波忙碌，周旋于朝堂之上，难道就轻松吗？回来还要面对你的冷脸，听你与母亲谁是谁非的争论。我不该说思思是女儿，可这事到如此，我严家也需要香火继承，我心中的压力你又可知晓？所以是我的错，是我不知体谅，是我逼得你去找别的女子说话谈笑，是我逼得你默许旁人教坏我的女儿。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是说你总是这样用你的道理、你的标准来要求我、管着我，从穿衣吃饭到交际往来，你哪一样不管？我在你面前就像个不懂事的孩子，连和同僚喝杯酒、晚归片刻都要看你的脸色。于一欢，我是你夫君，不是你儿子。原来我这些年事无巨细的操心，在你眼中竟是约束，是让你不自在的枷锁。颜正清，我管你穿衣是因你畏寒不知天意，管你饮酒是因为你次次过量伤及脾胃，我等你归来是担心你的安危，如今看来倒是我多事了。我是需要人照顾，但不是像你这样让人透不过气，处事他就从不会。那你就去找你的处事，去找那个从来不管你，只会温言软语讨好你的解语花。你看他会不会在你胃痛难眠时彻夜为你揉按，会不会在你醉酒呕吐时丝毫不嫌弃的伺候，会不会为你生儿育女险些赔上性命，会不会为你这个家操持算计耗尽心血。颜正清，你说仁至义尽，好，真好。原来我与易欢10年夫妻情分，掏心掏肺的付出，在你眼里竟只是让你透不过气的管束和压力。既然如此，倒不妨写一纸和离书，放彼此一条生路。你去找你的自在，我离了你这仁至义尽的夫君，或许还能多活几年。阿欢，我不是。颜正清，我记得成婚那晚，你掀开我的盖头，拉着我的手说：“此生必不负妻。”如今你还记得吗？我从未忘过，只是我与你微末时嫁与你为妻，助你扶摇上青云。自入门以来，上孝伯母，下抚幼母，从未有过半分懈怠。即便婆母苛责，我思虑你公务繁忙，也尽力体谅，从未许你出面。我知道，我都知道。阿欢，对不起啊，是我气急了，口不择言，我对你道歉，好不好？客官，吃饭还是打架啊？我只躲会儿雨，雨小些便走。去，没钱还想见我们屋头躲雨啊？别挡了我们财神爷的路啊！可摔疼了？不敢逃的姑娘，我没事。你帮我拿一会儿。什么破财神爷，雨天都不歇班，大道这般宽，左不行右不行，非得往这树上猫着的角落里去。那处有什么啊？有什么？开门做生意，论的是义字当头，八方来财，人不偷不抢，连碗水也没讨，躲个雨怎么了？哎，小姐，这客栈都是您家的，您都不介意，我哪敢多说什么呀？您就放过小的吧，小的再也不敢了。哼，这还差不多。多谢小姐。我识得你。什么？我说我识得你，颜正清。我呢叫于一欢，我爹说虞美人，悲情之花，亘古之意犹在欢喜，能记住吗？能。米都涨价了，你倒是实诚。我有点好奇，你为什么会愿意10文钱帮人写家书？将士们远在边塞保家卫国，是百姓的英雄。可国下世家，他们也不过是谁人的父亲、儿子、兄弟，又或是夫君。人与人之间，怎会不牵念？
说几个薄字便能解相思，何乐不为？既然家书不比寻常物，何不多要些？啊！我要是你，1两银子也要得。据我所知，严公子家中并不宽裕。于姑娘，并非所有事都能当成生意来做。严公子，读书从事也不过是为了弄权敛财，人行于世本就处处都是生意。于姑娘，我不知你这言论从何而来，可我若能读书从事，定会不忘来处，清廉为冠。人与人之间，真情实意比金银难得。那日于姑娘仗义相助，我便以为姑娘是性情中人，心下想来，是我武断。哎，严公子不愧是读书人，才高行洁，出尘不染。方才对不住。你故意的？是，做善事很多人都会，但真心做善事的人很少。严正清，你这般的人不该因金银而被诱于窄小之处。我祝你扶摇直上，可好？为什么？为人间有真情，为清官常在，更重要的是为严正清啊！严正清，你告诉我，你口中的不负究竟是不负什么？是不负你严家的香火，不负你母亲的期盼，还是不负你左拥右抱的齐人之福？阿欢，你明知我不是，我与那楚香文绝无勾结。有无勾结还重要吗？你的默许纵容已经把他捧到能蛊惑我女儿，离间我们母女的地步。你的不负让我等得凉了菜，冷了心，连命都差点丢在自己女儿手里。严正清，你方才或许是因为气上心头，口不择言，但我却非气话。我们和离吧。你自中举便是翰林修撰，如今也有5年，户部侍郎的职位恰有空缺，我向上举荐了你。但太后极重家风，后宅不宁，难堪大事。圣上深以为是，极重夫妻和睦，为人为父的声明，你须得注意些。多谢大人，我与夫人素来琴瑟和鸣，定不负大人提携之恩。阿欢，我知道你正在气头上，说的都是糊涂话。和离，绝不可能。严大人是觉得我于一欢连求娶的资格都没有了吗？不是你没有资格，而是你我一朝和离，你让我严府颜面何存？我在朝中同僚面前如何自处？于是他那帮人正愁找不到弹劾的由头，结发夫妻骤然离散，你让圣上如何看我？一个连家宅都治理不平的官员，又如何能担当重任？所以严大人的官声比我的性命还要紧。阿欢，何必说得如此严重？我知道你受了委屈，我会补偿你。母亲那边我会严加约束，楚香文我明日就打发她出府，永不让她回来。思思年纪小，受人蛊惑，我们慢慢教，总会好的。这府里以后只你一人，然后呢？继续做你体面的严夫人，守着这冰冷的宅院，看着你们父慈女孝，假装一切都没发生过。严正清，你的官声是声，我的命就不是命了吗？我的心就不是肉长的吗？那你想我如何？难道真要闹得满城风雨，让所有人看笑话，让你我乃至于家都成为京城的谈资吗？阿欢，你向来识大体顾大局，识大体顾大局，就是让我打落牙齿或血吞，咽下所有委屈，成全你严大人的锦绣前程。我告诉你，严正清，这个大体，这个大局，我不识了，也不顾了。我要与你和离。于一欢，别这样任性。律法有云，夫妻一决方可由官判离，你我之间尚未至此。这和离书我不写，你便走不了。你是我严家父，生死都是。好一个生死都是。严大人既然要讲律法，那便讲吧。我累了，严大人请回吧。只是这夫妻情分，从今日起尽了。哎呀，好你个严正清啊！我辛辛苦苦把你拉扯大，供你读书做官，如今你为了个不下蛋的媳妇儿，就要把你亲娘赶出家门，天打雷劈的不孝子啊！你读了那么多圣贤书，都读到狗肚子里去了。母亲，您在家中日日生事，搅得家宅不宁，甚至纵容外人教坏思思，险些酿成大祸。却别愿清静一段时日，对您对这个家都好，
儿子这也是为了这个家着想。我呸！为了这个家，我看你是为了屋里那个丧门星，他给你灌了什么迷魂汤啊？连娘都不要了！我告诉你，只要我活着一天，他就别想安生。还不快将老夫人送上马车，送去别院！阿欢，你看，母亲我已经送走了，日后绝不会再有人给你弃守。楚香文我也已打发出府，这样你总能消气了吧？严大人行事果然果决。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我这样做不都是为了你吗？为了我？难道不是为了你严府的清静，为了你严大人的官声，或者说是为了平息我的怒气，免得我真豁出去闹开，损了你的颜面？阿欢，你怎能如此想我？我自然是心疼你受委屈。今日你能因局势不利，便毫不犹豫地将生养你的母亲送走，来日若有必要牺牲我，牺牲谁，想必严大人也不会犹豫分毫。你做的每一件事，首要考虑的从来都是你自己的利弊得失。于一欢，你送走谁留下谁，都是你严大人的决定，与我无关。你不愿和离，那你我就先分房，等你想清楚了再说。等会儿去和娘亲好好认错，若实在不行就哭，你娘总会心软。好。去吧。娘亲。何事？爹爹说你不要我们了，是真的吗？思思，有些事情你现在还不懂。娘亲别走，思思知道错了。爹爹说楚先生看似对我好，实则在教唆我成为一个无知无识、只能仰人鼻息的玩物。娘亲才是真正为我尽深远，盼我即便离了父兄家族，也能独立于世的人。事是真的知道错了，再也不顶撞娘亲了。思思以后一定乖乖和要，好好备受，你别不要思思。我讨厌你，我不要你当我母亲，我宁愿楚先生做我母亲。思思，娘亲不是不要你，只是娘亲和你爹爹之间出现了一些无法弥补的问题，娘亲留在这里会很痛苦。可是爹爹说他知道错了，祖母也走了，为什么娘亲还要走？娘亲还在管思思是不是？方才那些话是你爹爹教你的吧？不是思思的错，是大人之间的问题。你爹爹他或许是个好官，但并非良人。思思，你还小，娘亲只希望你将来能活得明白些，莫要像娘亲一样。于一欢，你的心是石头做的吗？女儿这般哭求你，你都无动于衷，你就如此铁石心肠？颜正清利用质子来达到目的，你真是卑劣至极。你看看他此刻的伤心有多少是真，有多少是你教出来的？你口口声声说疼他，便是这样疼他吗？让他成为你捆绑我的工具？我不必再白费心机了，这亲情牌打不动我了。你走，你现在就走，反正你从来都不喜欢我，只喜欢管着我。楚先生比你好1000倍1万倍，你走了爹爹就能娶她，我让他做我娘。叶思思，我可没教你这些，童言无忌，你别当真，我与楚香文之间真的清清白白。我不在乎了。风雪至恰以后听见美之。夫人打听清楚了，那楚香文自打被辞出府后，果真没有离京，一直在大人下朝必经之路徘徊，怕是还没死心。没死心就好办了。夫人与大人置气多日，当真不打算再……怎么，你还盼着你家小姐和她破镜重圆？我就是觉得您这些年在严家耗费了多少心血精力，若就这么一走了之，岂不是过往心血都付之东流？
若舍不得过往付出，才会被那段婚姻吃得连骨头渣子都不剩。发觉不值得，尽快抽身才是最要紧的。楚姑娘还没离京啊？也是，除了依附男人，你又能去哪里？夫人说笑了，香文只是挂念大人和小姐。挂念是挂念这府中的富贵吧？不过你放心，只要我于易欢还是这严府的主母一天，你就永远是个上不了台面的玩意。夫人何必如此刻薄？大人他如今为了官升，自然是要做足夫妻情深的戏码。但你猜，若我真豁出去闹，他是会选择保你，还是保他那来之不易的官位和名声？哼，你以为你年轻貌美，懂得讨好男人，就能取代我？做梦！大人之心，岂是你能左右的？能不能左右，你大可以试试，看看他是要你这点新鲜劲儿，还是要他苦心经营的官升体面。只要我不死不和离，就算你爬上他的床，生了10个8个儿子，也一样是没名没分的野种。哼，这辈子你都别想越过我去。严正清爱惜羽毛，说他不合理，我怕是难有出头之日。孩子，若我能有个孩子，尤其是儿子，到时候大人必定心软，老夫人也会竭力促成，那就由不得你不点头。大人饮酒伤身，用些汤羹暖暖胃吧。出去。大人近日清减了许多，我看着实在心疼。夫人她性子刚烈，遇事不肯转还，让大人受委屈了。我知道大人重情重义，不愿背弃发妻，可夫人她既不能体谅大人官场不易，又未能为严家延续香火，还那般强势不容人，大人可是倦了。大人，香文不要名分，什么都不求，只求能留在大人身边，哪怕为奴为婢，只要能稍稍宽慰大人之心，于愿足矣。若上天垂怜，能赐下一儿半女，延续严家血脉，香文此生便再无憾事。若大人不愿，香文立刻远远走开，绝不叫大人为难。你当真什么都不要？香文只要大人片刻垂怜，愿以此事借大人万酬。流光写白成秘密，试探着耳语，揭开最后谜底。如今严府上下都在传，说那楚氏有身子了，您怎么还坐得住啊？他倒是不让我失望，也不枉我给他这机会。夫人，若他真生下儿子，只怕他……怕什么？我正愁没机会脱身，他这胎来得正好。你去想办法让老夫人那边也知道这个消息。他虽在别院，但府里总有他的耳朵。我就知道，正清不会真守着那个不下蛋的母鸡。香文那孩子一看就是个好生养的，快备车，我要回府，我的金孙可不能有半点闪失。哟，还摆着大夫人的架子呢！哎呀，我们严家真是倒了8辈子血霉，娶了你这么个善妒不容人的媳妇儿。见过夫人。哎呦，你如今怀了我们严家的金孙，就是最大的功臣。于是识相点，赶紧把正院给我腾出来，让香文好好安胎。你自个儿搬到西边小院去，以后晨昏定省，好生伺候着。若是香文和她肚子里的孩子有什么闪失，我唯你是问。何必在意太伶俐？婆母，别说什么，楚姑娘有了身孕。哼，装什么装？赶紧给我！夫人，您怎么了？快来人啊！夫人晕倒了！怎么回事？好端端的怎么会晕倒？回大人，老夫人带着楚姑娘过来，说楚姑娘有了身孕，是严家的功臣，让夫人立刻腾出正院给楚姑娘养胎，还要夫人日后晨昏定省去伺候。夫人一听就气得昏过去了。于是你少在那里装死卖活，成
成婚这么多年，但没下一个好的，都学会了一身拿桥做台的狐妹子功夫。我们严家真是倒了血霉。如今香文怀了我们严家的种，那是天大的喜事。你作为正妻，本该主动张罗着迎她进门，开枝散叶才是家族大义。你倒好，在这里装晕挡道，你安的什么心？我们严家要不起你这样善妒不容人的媳妇儿。哎呦，这严家老夫人如此凶悍，一嗓子嚎得人尽皆知，严夫人的日子不好过呀。都说家丑不可外扬，这老夫人是生怕别人不知道啊。婆母说的对，是我不孝，未能为严家延续香火。如今楚姑娘既有了身孕，自是天大的喜事。我这就去为楚姑娘安排院落，绝不敢耽误严家子嗣。啊，她与易欢今日怎如此公顺了？你病着添什么乱？好生躺着。母亲，你非要闹得家宅不宁，让所有人看笑话吗？易欢病着，你少说两句。我还不是为了你后继有人。你若真为我好，就不该回严府闹这一出，给外人看闲话笑话。去，送老夫人回别院，把外边看热闹的人散了去。我走可以，但香文和她肚子里的孩子必须留下，这可是我们严家如今唯一的指望。要是他们娘俩出了半点差池，我绝不答应。夫人，楚氏可以留下养胎，但必须安分守己，待在偏院，无事不得踏出半步，更不准再来打扰夫人休养。是。哼，不用请我自己走。阿欢，你看，母亲已经送走了，楚氏那边我会严加管束，绝不让她再到你跟前惹你心烦。她腹中孩子终究是无辜的，也是我严家血脉。大人决定就好。好生照料夫人。无辜的严家血脉，严正清啊，严正清！当初我生思思伤了身子，你抱着我说，男孩女孩都是你的骨肉，只要我平安就好。原来都是假的。一旦有了选择，你的承诺便如此不堪一击。曾经，这镜中映照过少女怀春的羞涩，映照过新婚燕尔的幸福，映照过初为人母的温柔，也映照过无数次的等待、失望和泪水。而如今，只剩下一片沉寂的荒芜。好在我早已将心收了回来。你的承诺是假，你的深情是虚，你严家的门槛，我于易欢不稀罕再踏了。传信给兄长，就说我过几日要在这严府唱一出大戏，请他过来看个乐。一月不见，夫人看着憔悴不少。夫人落到今日这步田地，说句不中听的话，你也未必全然无辜。您啊，就是太要强了。府中事务您大包大揽，生怕旁人沾手一分。对待大人更是处处规制，从衣食住行到交友往来，哪一样您不过问？这男人呢，尤其是像严大人这样的朝廷栋梁，哪个喜欢被妻子时时指手画脚，处处掣肘呢？说完了。我也是好心提醒夫人，若不是您自己将夫君越推越远，旁人又怎会有机可乘？说到底，怪不得别人，是您自己不懂男人心。哼，楚姑娘这番高论，倒是和你平日里教授思思的女子无才便是德，只需讨好夫君的论调一脉相承。可我于易欢持家理事，规劝夫君，皆是为了严府门风，为他的官声考量。莫非依你之见，主母理应放任夫君沉溺享乐，才算得上是懂男人心？我不是这个意思。你蛊惑思思，离间我母女，如今还敢在此大放厥词，严正清瞎了眼，看不透你这点心思。我于易欢却是看得清清楚楚。你的好意我消受不起，我只告诉你一句，靠曲意逢迎得来的终是镜花水月。你且看着，没有了我这个不懂男人心的正室在前面挡着，你这朵解语花能在他严府的后院里鲜艳几时？待我生下严家长子，我自是。吩咐你的事办得如何了？已经把消息散去茶楼酒肆了。现如今恐怕满京城的人都知道他严大人家的这桩风流韵事了。他严正清既要脸面不肯和离，那我就撕了他的面皮。
楚香文想借此上位，我就成全他们，让他们牢牢绑死。这火烧得越大，我脱身才越容易。于一欢，是不是你私部的消息？严大人动什么怒？楚姑娘有孕是大喜事，何必藏着掖着？难道大人打算让严家血脉一直没名没分？如今正好，全京城的人都替大人看着呢。若大人不给人家一个交代，恐怕严官的折子能淹了您的书房。你好毒的心机！比不上大人您利用女儿纵容外室的手段。如今舆论汹汹，大人若想在朝中立足，唯有两条路：要么一碗药下去，一了百了，保全您的官声；要么风风光光把他抬进来，坐实了这风流债。至于我，一个被夫君背叛、被外室欺辱的正妻，请求和离，不过分吧？想必御史大人和天下百姓都会觉得合情合理。于一欢，你如此处心积虑、迫不及待要出身离开，是不是因为你根本就从未真心爱过？在你眼里，这场婚姻我严正清是不是就如同你余家的一桩生意？有利可图时便费心经营，如今觉得亏了，便立刻止损撤资，毫不留恋。严正清，到此刻你还只会用恶意来揣度我，给自己开脱，真是可悲又可笑。我爱没爱过，你心里当真没数吗？我爱过，爱到忽略门户之见，带着10里红妆嫁入你严家，爱到明知婆母刁难，也一次次忍气吞声，只为你那句体谅。爱到九死一生，生下思思，伤了根本再难有孕，也从未后悔。你说我把婚姻当生意，好，那我告诉你，这桩生意我于一欢投入的是全部身心、前程乃至性命。我费心经营，殚精竭虑，盼的是夫妻和顺，家宅安宁。可你呢？你回报我的是什么？严正清，是你根本不值得我投资。天地老去，流年仓促如笔，月光没寸朝夕，待花期。恍惚千年未过，随风落入你掌心。连哥哥也不认识啊？哥，你来了。来接你回家。清瘦了，他拖着你不肯和离，为什么不找哥哥帮忙啊？得父兄庇佑多年，总该有自己收拾残局的能力。况且当年是我执意随他上京。我宁愿你还是当初那个受了委屈，只知道钻在我怀里哭的小姑娘。这样的你，哥哥看着心疼。小姐，忙了一天了，歇歇吧。如今生意都步入正轨，您不必事事亲力亲为。不能松懈，以前困在深宅，眼中只有四方天地，夫君喜怒，婆母心思。如今才知道，天地广阔，自有无限可能。是呢，如今谁不称您一声于东家，可比之前做那劳神子严夫人畅快多了。畅快与否，倒不在称呼，而是能凭自己心意做事，靠自己能耐立足，不必仰人鼻息，不必患得患失。严府近日如何？还是老样子，鸡飞狗跳。听说严大人官场不甚得意，处事和老太太3日一小吵，5日一大闹。至于小小姐，似乎过得并不开心。有楚氏做她娘亲，她必也算得偿所愿了。宝儿乖，张嘴，再不好好吃饭，娘要生气了。连孩子吃饭都哄不好，不能安静些吗？你说的轻巧，这孩子也不知随了谁，脾气犟得很，为顿饭像打仗似的，我拿他能有什么办法？你这官越做越小，连府里下人都裁撤不少，孩子身边少人照料，自然……够了！一顿饭都不让人吃安生了，你是孩子母亲，2个孩子都哄不好，闹得家里成日鸡飞狗跳，不是这不行就是那不行，哪里有一点当年什么？当年于一欢在的时候吗？是，我是比不上他娘家富裕，会打理生意。可夫君别忘了，是他不要你了，是他铁石心肠要和离走人。如今倒是念起他的好了，可惜呀，人家在外面风风光光，怕是早记不得你严正清是谁了。你不可理喻！不哭，你就会凶我！有本事去把官生回来，有本事让于一欢回来啊！冲我们母子耍什么威风？看什么看？有我去把你弟弟衣服洗了。知道了。算了，我去书房。
一点小事都处理不好，我又有何资格说他这偌大一个家，官场虔诚，内宅安宁，我竟是一样都握不住了。就这样吧，能看着他平安喜乐，能名正言顺地站在他身后，替他守住这份家业，让他再无后顾之忧地去翱翔，便足够了。梦在此山中。他回来了，就坐在隔壁，呼吸着同一片空气，可感觉那么远。前方哥哥，给你吃。谢谢。那时她是余家娇憨的小姐，我是被余家收养需谨言慎行的孤儿，能守着她便是天大的恩赐。她嫁人那日，我笑着送她出门，回来吐了一口血。袁家并非两败，可我连说不的资格都没有，只能拼了命地帮她打理好嫁妆，盼她手中有钱，腰杆能硬些。严正清，你怎敢薄待于他？他那样好，怎会有人舍得让他伤心？我快马加鞭，披星戴月地朝京中赶，终于在严府门前看到了那个日思夜想的人。一别数年，我只敢极力克制，冲上去抱住他的心绪。连哥哥也不认识了。哥，哪里是平安节在动，是我的心在动。